在是下午2点多，下了冰雹雨。在这边的话，下雨通常也不会下一整天，大概就是一个云朵飘过来，然后下雨，下得又急又大，然后就会很冷。外面太冷了，躲在露营车里面烧热茶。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清楚，因为外面都是泥地嘛，那所以只要一下雨的话，就很像泥泞这样子，就觉得很不太舒服。不过因为这边下雨都不会下太久，大概10分钟到15分钟左右，所以也就是我从烧热水到泡好茶，可以听到那个雨声就越来越小。所以待会放晴之后，我们要出发去找香菇。看不出来，刚刚才下了一场这么大的雨吧？我觉得这也是我还蛮喜欢的一点，就是也是我为什么会愿意在山里可以待这么长的时间。因为如果雨季是那种一直下不停，每天都不停，那我觉得我应该会疯掉吧。其实我根本都找不到，都是 Chris 先找到之后告诉我哪里有。每年这个时候，其实我们都会来山里，那只是因为这几年的雨量都没有很多，所以我其实一直也没有机会看到所谓的 Kimbolete， 而且我就不觉得它有什么特别啊，我甚至还觉得野外的菇不可以乱采，就会有毒。那有一天我就跟他说，这么喜欢菇，我去买给你，或者我们在家里自己种。他说不行，这个只有在野外才能有的。我后来去查了一下，我才发现原来 Kimbolete 它另外一个名称是 Porcini， 那不就是非常有名的牛肝菌吗？所以就理解原来是这个原因。I could stop the time, don't you know that I would? 'Cause I'm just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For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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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is is Kimbolete too? Yes, my I'm loving this moment. This is kind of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more like Can we brown. stay here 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I'm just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together? If I could stop the time, don't you know that I would? 'Cause I'm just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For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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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watch you as you drive. Do you know I'm looking?这个是今天采的，然后就是把土弄掉，稍微洗一下一点，用那个厨房纸巾把上面的土啊什么清掉。你看它里面是很干净的，很新鲜的。那我今天打算来做炖饭，应该是要用干的，我想试看看用就是生的做起来好不好吃。我打算炖饭跟炒一道青菜，这样就好了。那蒜头的话，这个也是在家里先准备好，像这样，然后要用的时候就拿，很方便。
这个我还蛮推荐给大家的，在任何一个超市都可以找得到，而且这个炖饭它算是快速的，所以大概10分钟、15分钟就可以做完。所以如果你们有来美国玩，那有几餐你们想要自己做料理吃，其实这个算是还蛮方便。那最主要其实就是 Chris 他吃白米饭，他也没吃那么多，所以我都会备着几包，露营的时候可以煮很快速晚餐。我现在要放这个松露酱过去，这在 Trader Joe's 买的，不过它是季节性，所以如果大概是在Thanksgiving 前后，或者是在Halloween 前后有的话，我就会买多一点放着，因为它是季节性的。差不多要煮好的时候，就可以关火，撒上 cheese 就完成了。这个炖饭包它是干的，所以也比较没有什么保存的问题。那像我们露营啊，或者有的时候我们去滑雪，去哪里需要煮饭，我通常都会备个几包，有需要用到的话就可以快速煮。就这样子，简单快速一餐。